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上电子。今天咱们看一下这块格力空调外机板的 PFC 电流检测电路，也就是整机电流检测电路。这个是它的电流检测电阻。好，我们把板翻过来。这个 LM324 它的4角是供电，共5伏电压，它的11角是接地。首先我们看第一路，这个电阻是经5伏限流以后得到的一个电压，然后这端通过这个电阻对整流桥的负极分压以后，这个点的电压加到了芯片的5角，芯片的6角是直接接地的，也就是接这个地。这样这个比较信号经这个引脚输出，通过电阻之后加到 MCU 检测是否过流。第二路呢是5伏通过这个电阻限流，这个电阻分压以后得到一个3伏的电压，经这个电容滤波通过这个引脚输入，然后通过这个引脚输出一个标准的3伏，经这个电阻限流，然后这端这个电阻分压以后同样是加到整流桥的负极，这个点的电压是加到了它的10角，它的9角是通过这个限流电阻接到我们这个地上。另外这个位置还有一个放大倍数的电阻设置，然后通过这个位置通过导线通过限流电阻加到 MCU 进行电流的反馈。这两路信号呢，一个是保护，一个是反馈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图，这个就是电流取样电阻，一端接整流桥的负极，一端接主机的地。这个位置通过一个 10K 电阻在5伏上，通过一个 10K 电阻限流，下边是 15K 电阻分压以后加到芯片的12角，13角和14角接在一起进行缓冲放大，在这个位置得到一个标准的3伏电压，通过 10K 电阻限流 3.3K 电阻对整流桥负极分压以后，把这个点的电压值加到了它的9角。我们知道当电流大的时候，整流桥负极对地呈现一个负电压，那么这个位置的电压会降低，它降低以后它对比我们这个位置的电压，这个位置呢是接这个地的，通过 3.3K 电阻，所以这个位置有一个 10K 的放大的增益电阻，那么这个时它处在放大状态，那么很显然这个点的电压越高，后边输出的电压值越高，这个点的电压越低，那么它输出的电压值就越低，反馈到 MCU 就检测了整机的电流。另外上面这一路同样是通过5伏，然后通过这个 15K 电阻限流，这个 1.5K 电阻分压连接到了整流桥的负极，然后这个点的电压接到了它的5角，它的6角直接接在地上。这时由于5伏通过 15K 电阻限流 1.5K 电阻分压以后，这个位置有一定的电压值，肯定要高于这端，所以7角输出高电位，整机正常工作。当某种原因过流的时候，整流桥的负极相对于地来说就是一个负压，那么通过这个限流电阻和分压电阻加到这个点，这个位置呈现一个负压，由于这端6角是接地的，所以这端输出一个低电位。当这个引脚输出低电位时，传到 MCU 就进行过流保护。好，今天咱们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